嗨，大家好，我是小印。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套完全免费开源，而且性能特别强劲的投屏神器 Apollo 和 Artemis 这对黄金组合。不管你想投屏到电视、手机、游戏掌机，还是 Windows、Mac、Linux 等操作系统，它都能搞定。尤其对于游戏玩家，在家里的任何角落，通过一台轻薄的笔记本，甚至是游戏掌机，就能畅玩 PC 上的3A 大作。不仅如此，因为游戏运算全靠你的主机，你手上的设备还会变得异常省电，大大延长续航时间。你可能听说过 Sunshine 和 Moonlight， 而阿波罗和 Artemis 就是它们的增强优化分支。更厉害的是，阿波罗还能完美兼容各个平台上的 Moonlight， 完全可以替代 Sunshine。那为什么阿波罗比 Sunshine 更好用呢？主要有2个原因。第一，阿波罗会自动识别你接收端设备的分辨率和最大帧率，比如游戏掌机、手机或者电视，然后为它们生成一套专属配置，并保存下来。下次再连接同一台设备时，阿波罗会自动调用这份配置，连接上就能获得最好、最清晰的显示效果。第二点，也是最核心、最受欢迎的功能之一，在投屏开始时，它会在你的主机上创建一个虚拟显示器。这个显示器的分辨率、帧率和屏幕纵横比会和你串流的设备完全保持一致。这样，无论是手机、电视还是掌机，都能获得最合适、最流畅的画面体验。投屏结束后，这个虚拟显示器会自动消失，完全不会影响你电脑本身的设置。投屏的时候，阿波罗还能自动关掉电脑屏幕，结束后再自动点亮，非常适合在无头模式下跑。而 Artemis 则是在 Moonlight 的基础上做了更多优化，它跟阿波罗的虚拟显示器配合得更好，而且还加了修改手柄按键，在电脑和手机之间同步复制粘贴，在屏幕上显示自定义信息等功能。话不多说，让我们开始吧。首先，进入阿波罗在 GitHub 上的官网，也就是这个地址，往下拉，找到 Releases， 点击 Latest， 往下拉，这个.exe 结尾的就是阿波罗的安装程序，点击下载。下载成功后，直接双击进行安装即可。可能是阿波罗的作者没有申请微软的代码签名证书，打开时它会提示无法识别到这个应用。没关系，我们点击更多信息，然后再点击仍要运行即可。下一步，接受协议，选择安装目录。下一步，继续点击下一步。主线这里保持默认，阿波罗会帮我们安装所有必要的驱动程序和工具。点击安装。安装好后，它会出现在我们系统右下角的托盘中，点击，选择打开阿波罗。和Sunshine一样，它会打开它在浏览器中的设置页面，浏览器可能会提示链接不安全。大家不用担心，因为这个设置页面其实是运行在我们自己电脑上的，用的是一个自签名证书，浏览器不认识它，所以会提醒一下。直接选择高级，然后点击继续访问就可以了。第一次访问需要你设置一个后台的用户名和密码，这个要记好，我们之后配置会用到。点击登录，页面会刷新，再次输入设置好的用户名和密码，点击登录。这个就是阿波罗的主控制台界面了。我们先点击设置，语言这里改成中文，方便后续的操作。主机名称这里，为了串流的接收端容易辨认，设置一个我们方便记忆的名字，然后拉到最下方，点击保存，再点击应用，页面会刷新到登录页面，再次输入用户名和密码，登录。现在整个页面就变成中文显示啦。接着我们点击顶部菜单栏中的应用程序，进入到要投屏内容的应用选项，可以看到这里有显示桌面和大图模式的 Steam。如果你从 Steam 启动游戏，可以直接使用阿波罗提供的 Steam 配置，免去额外设置。
如果你想直接添加电脑中非 Steam 的游戏，可以点击添加新应用，在应用名称这里输入添加的游戏名。比如我打算添加一个猫咪游戏，那我这里就输入猫咪游戏。命令这里需要填入的是启动这个游戏的指令，也就是游戏主程序的完整路径。直接右键点击游戏属性，布置目标正栏的路径内容，然后回到阿波罗，在命令这里粘贴即可。别忘了加上双引号哦。往下拉，把总是创建虚拟显示器这条勾选上，这样阿波罗就会为这个程序创建一个与客户端分辨率和帧率一致的虚拟显示器，同时不会干扰你主显示器的设置。这样配置后，不管你的主机是 4K 还是超宽带鱼屏，当你的掌机或者手机连接时，阿波罗创建的虚拟显示器会自动匹配你手上设备的刷新率和分辨率，避免出现大黑边和画面被压扁。最后点击保存，可以看到界面上就多出了我们添加的游戏名称。好， PC 端的设置就完成了。现在我们来说说客户端的选择，这也是串流方案的精髓所在。回到首页，可以看到阿波罗的作者非常贴心的为安卓平台打造了专属的客户端，也就是 Artemis。在安卓设备上， Artemis 和阿波罗的配合可以说是最完美的。当然，阿波罗的兼容性也做得非常好。如果你想串流到 Windows、iOS、Mac 或者 Linux 等其他平台，用 Moonlight 客户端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我会把 Moonlight 的官网也放在简介区，安装步骤、操作方式和 Artemis 都是一样的，大家可以放心使用。我先演示将 PC 画面串流到安卓电视上，选择 Artemis 作为接收端，点击，页面会自动跳转到 Artemis 在 GitHub 上的官网，点击 Latest， 往下拉，下载这个 APK 结尾的安装包。下载完成后，把这个文件拷到 U 盘里。接下来我就去电视上安装它。U 盘插到电视上后，它会弹出这个，用遥控器选择打开 U 盘，这个就是我的 U 盘文件。继续打开，这个是拷入到 U 盘中的 Artemis 安装包，点击就可直接安装。选择继续安装。OK， 安装成功。打开的界面是这个样子，和 Moonlight 几乎一样，它会自动扫描局域网。只要你的电视和电脑连接着同一个路由器，它应该很快就能发现我们刚刚配好的那台安装阿波罗的电脑，上面会有一个小锁的标志。我们用遥控器点击这个电脑图标，电视屏幕上就会出现一个4位数的 PIN 码。记住这个码，我们回到电脑这边，在阿波罗的后台页面点击 PIN 码，切换到 PIN 码配对，然后输入电视屏幕上的4位数。为了方便后续的管理，设定一个方便记忆的设备名称，我这里就输入 TV， 然后点击发送。可以看到电视端的电脑图标中的锁不见了，说明连接成功。点击进入，可以看到4个图标，分别是串流你的电脑桌面、大图模式的 Steam、我们刚刚添加的猫咪游戏，以及创建一个虚拟桌面。我们先点击第一个电脑桌面。OK， 串流成功。现在的电视画面显示的就是我们电脑的屏幕内容。但新的问题来了，我在电视端怎么控制它呢？难道还要跑回书房用电脑的键鼠吗？当然不用，我们只需要把鼠标、键盘或手柄连接到负责接收画面的电视上，使用 USB 和蓝牙链接都可以。Artemis 客户端会当一个信号搬运工，把我们的所有操作通过网络传回给电脑。现在我们就可以用这个连接到电视上的鼠标来完全控制串流画面了。无论是选择游戏，还是在游戏里进行操作，都和在 PC 上游玩一模一样。如果你的电脑有安装 Steam， 选择这个就可以直接开启你电脑上的 Steam 进行游戏。再来试试直接打开我们的猫咪游戏，在点击之前，电脑端的猫咪游戏是没有启动的。我在这里点击一下游戏，看到了吗？
电脑端自动打开了这个程序。我们不需要在电脑端做任何操作，直接就能操控，玩起来也是非常的顺畅。选择高级菜单，显示隐藏性能信息。可以看到延迟非常低，实际体验很顺滑，但是画面显示的是 720P， 有些糊。我们再次回到 Artemis 的主界面，点击左边的齿轮图标，这里可以更改串流的分辨率、帧数、码率等。我们把视频分辨率改成 1440P， 再把视频帧数改成60帧。视频码率需要根据大家的实际网络情况调整，以达到画质清晰度和流畅度的平衡点。我个人建议 1440P 60帧的串流，可以把码率设置在30到50之间，这样就能获得一个不错的画质了。当然，这完全取决于你的 WiFi 范围、路由器离你接入点的距离等等，大家可以按每次10节来进行调测。如果你的局域网设备足够强大，且距离足够近，甚至将视频码率拉满也是可以的。Artemis 设置这里也提供了和阿波罗客户端一样的启动虚拟显示器选项。如果你没有在阿波罗的后台开启，也可以在这里开启。如果你的设备支持 HDR， 这里也可以开启对 HDR 的支持。好，我们再次回到串流的游戏画面，可以看到游戏这次就是以 1440P 60帧来运行啦。好了，游戏玩的差不多了，我们该如何正确的退出串流呢？这里有个很重要的细节，当我们在串流时，按下遥控器的返回键，会弹出 Artemis 的快捷菜单。这里有2个关于退出的选项，断开链接和终止绘画。它们有什么区别呢？我来给大家解释一下。选错了可能会让你的游戏一直在电脑后台空跑哦。我们先说断开链接，选择它仅仅是切断了电视和电脑之间的画面传输，你的游戏其实还在电脑上继续运行。你可以随时在 Artemis 主界面再次点击这个游戏，恢复串流，就能回到刚才的游戏画面里继续操作。这个功能很适合你需要临时切出去回个消息，或者想在后台挂机的时候使用。而另一个终止绘画就彻底多了，选择它就等于告诉电脑，我不玩了，请把这个游戏完全关掉。阿波罗服务端会接收到这个指令，然后关闭正在运行的游戏程序，并结束整个串流任务，让电脑恢复到串流前的样子，不需要我们再跑到电脑前去手动退出游戏。好啦，基础设置咱们都搞定了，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它的进阶玩法，也就是无头模式。咱们平时串流有个痛点，就是电脑显示器一直开着，不仅费电，感觉也没啥隐私。接下来跟着我一步步操作，就能实现一个非常酷的效果，就是在串流开始时，你的电脑显示器会自动关闭，串流结束后，它又会自动亮起。如果你是第一次使用阿波罗的虚拟显示器， Windows 可能会默认将接入的虚拟显示器配置为镜像模式，也就是像我的电脑现在在显示设置里显示的这样。这代表 Windows 默认进入了复制模式，把你的物理显示器和虚拟显示器捆绑在了一起。如果你看到的已经是2个独立的1和2图标，那说明你已经处在扩展模式了，可以直接跳过这一步。如果你的屏幕像我一样显示为复制模式，那就同时按下 Win+P 键，在弹出的菜单中选择扩展。可以看到这里将电视识别成了一个扩展屏，选中第2块屏，也就是阿波罗创建的虚拟屏，然后选择仅在2上显示，你的电脑显示器瞬间就黑掉了，但电视上的串流完全不受影响。当你退出串流画面，在电视上选择终止绘画，你会发现电脑屏幕又自动亮了回来。怎么样？这个自动开关功能是不是强迫症和节能党的福音？而且你只需要设置一次， Windows 会自动记住这个扩展模式的设置。下次投屏时，我的电视端只要成功连接到电脑上，就不用再做任何操作，它会自动熄屏。视频开头我们有说到，阿波罗不但可以和 Artemis 进行组合，还能完美适配 Moonlight。那如何操作呢？这里我用投屏到另一台 Windows 电脑来举例。
过程和使用 Artemis 来接受几乎一模一样。在这台作为背投屏的笔记本电脑上，打开 MoreNet 的官网，也就是这个地址，我会把链接放在视频下方的简介区，点击上面的客户端下载，然后选择第一个，它会直接跳转到 GitHub 上的下载页面，往下拉，这些就是 MoreNet 的安装包。如果你是 Linux 用户，可以下载这个 ；Mac 用户下载安装这个即可。这个是专门给 Steam Link 设备用的安装包。这3个是 Windows 版本，大多数用户下载这个即可。这个是 Windows 系统的绿色免安装版本。如果你的电脑搭载的是 ARM 芯片，则选择这个。我的电脑是 Windows 的，推荐下载这个。这就在下载了。下载成功后，直接双击进行安装。同意协议，安装。这就在开始安装了。安装好后，桌面会出现 MoreNet 的快捷入口图标，双击进入主界面。可以看到，它很快就搜索到了我们之前配置的阿波罗的那台主机了。和之前的连接步骤一样，点击这个带锁的图标，记住这个4位数的 PIN 码。回到阿波罗主机，点击 PIN 码，选中 PIN 码配对，在这里进行输入，给串流的设备输入名称，点击发送。OK， 配对成功。PIN 码的页面下方可以看到设备管理，这里列出了我们与阿波罗配对的所有设备。点击蓝色铅笔后，就能编辑该设备对应的权限设置。这里有一点需要注意，阿波罗为了安全，只会给第一台连接的设备默认开启所有权限。当你接入后续的设备时，比如像我现在这样，既有电视又有这台笔记本，那么从第2台设备开始，权限默认是关闭的。所以每次添加完新的设备时，一定要记得到这个页面点击编辑，手动开启后续设备的权限。主机的权限勾选完毕后，也别忘了把下面的总是创建虚拟显示器勾选上，这样即使你用的是 MoreNet 的客户端，也能享受到阿波罗的虚拟显示优势。最后点击绿色的保存按钮。好，我们再次回到投屏的笔记本电脑这边，可以看到 MoreNet 界面图标上的锁已经消失了。后续的操作就和 Artemis 一样啦，打开你想投屏的桌面或游戏，就可以直接玩耍。想要退出串流的话，只需要在笔记本这边按下快捷键 Ctrl 加 Alt 加 Shift 加 Q， 即可切换到 MoreNet 界面，点击停止就能退出串流。这样一来，你就可以用一台轻薄本躺在床上去玩另一台高性能电脑上的所有游戏啦。怎么样，是不是特别方便？好啦，以上就是关于阿波罗配合 Artemis 以及 MoreNet 这套顶级串流方案的完整安装和配置教学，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是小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